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比如，上次我在地铁上遇到个外国留学生，指着我书包上的福字问：“这个字代表什么？你们中国人为什么那么爱贴它？”我支支吾吾说是好运的意思，但他接着问：“那这个好运是从哪来的？是你们祖先传下来的吗？”我突然卡壳了。对啊，我天天说中国文化，可它到底是怎么来的？和我今天吃的饭、穿的衣、讲的理，到底有什么关系？直到我读了许倬云先生的《万古江河》这本书，把中华文明从博物馆的玻璃柜里拽出来，变成了一条能摸得到的河。它从黄河长江的浪里流出来，流过丝绸之路的驼铃，流过唐宋的诗，流过元明的词，最后流进你我今天喝的茶、说的话、守的规矩里。今天我就把这本书拆成4个接地气的小故事，帮你把中华文明从抽象概念变成自己的事儿。1. 咱们的文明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2条河给了我们最初的家。徐老在书里开篇就敲黑板，中华文明的根扎在黄河和长江的泥土里。我之前去西安看仰韶文化遗址，导游举着个破陶碗说，这是7000年前的粟米碗。我当时想，不就是个碗吗？但读了书才懂，这个碗里装的是定居的开始。黄河流域的土是黄土，软的能直接挖洞住，还特别肥，种粟米就是小米长一大片。长江流域的水多，适合种水稻，古人跟着河走，才有了固定的村子，才有了我们一起种粮食、一起防洪水的部落，才有了我们的概念。比如良渚文化的人，为什么能修那么大的水利工程？因为长江给了他们足够的水稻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建。仰韶文化的彩陶，颜料是黄河岸边的红土，画的是鱼和鹿，那是他们天天见的生活。徐老说，河流不是地理线，是文明的期待。原来我们今天能坐在这里聊中国，本质上是2条汉给了我们最初的家。2. 中华文明不是闭关锁国的，它是吃着百家饭长大的。我之前以为中国文化就是自己玩自己的，直到书里讲丝绸之路，徐老举了个超有意思的例子。汉朝的丝绸传到罗马，罗马人把它撕成碎片，缝在衣服里当奢侈品。而罗马的玻璃器传到中国，咱们的工匠把它磨成粉，做成琉璃。你看，咱们从来不是排外的，是你好的我就拿过来，变成自己的。再比如今天吃的胡萝卜、葡萄、黄瓜，都是汉朝从西域传过来的。穿的裤子是战国时候从北方游牧民族学的，原来我们早就是文化混血儿了。还有唐朝的玄奘取经，不是崇洋媚外，是把印度的佛教、数学带回来，和中国的儒家、道家结合，变成了中国佛教。比如禅宗。徐老说，文化交流不是被同化，是我把你的变成我的。你看，咱们的文明从来不是关起门来玩，而是敞着门吃百家饭，这样才长这么大。3. 老祖宗的智慧不是空话，是刻在你骨子里的生存密码。很多人觉得儒家、道家是过时的大道理，可徐老在书里说，这些思想不是知乎者也，是老祖宗用几千年总结出来的怎么活的经验。比如儒家说人不是让你当老好人，是己欲立而立人。你想赚大钱，得先让别人赚钱；你想被尊重，得先尊重别人。我有个做电商的朋友，以前总想着赚快钱，后来读了这句话，改做帮农户卖水果，反而越做越大，这就是人的落地。再比如道家说无为，不是让你躺平，是不要硬来。我之前追一个女孩，天天发消息烦她，结果她拉黑我。后来我听了朋友的劝，退一步，我分享本书，聊点她感兴趣的话题，反而慢慢熟了，这就是无为而治。还有法家的法治，不是让你怕法律，是没有规矩，大家都乱套。你看今天的红绿灯排队，本质上都是法家的规矩，老祖宗早就知道，要活着都有规矩。4. 传承不是复制粘贴，我们要当会创新的水滴。最后一个点也是最戳我的，徐老说，文明是条河，不是博物馆里的标本。意思是传承不是把老东西锁起来，而是让它活在今天。比如现在的汉服不是照搬古代的深衣，而是改成了日常人穿的汉元素。比如短款的汉服外套配牛仔裤也好看，比如故宫的文创把乾隆的弹幕，比如他在富春山居图上写的好，做成手机壳，把千里江山图做成眼影，年轻人愿意买，就是传承。再比如我一个做木工的朋友，他把古代的榫卯结构用到现代家具里，不用一颗钉子，又结实又好看，客户都说这比宜家的还好用。还有现在的国潮品牌，把京剧脸谱印在 T 恤上，把书法写成 logo， 这都是创新的传承。徐老说，我们不是河流的旁观者，是河里的水滴。意思是，你今天读一首唐诗，教孩子写一个毛笔字，甚至穿一件印着牡丹的 T 恤，都是在给这条河加薪水。最后，这条河需要你我的薪水滴。读到书的结尾，徐老写了句话，
我抄在笔记本首页。文明是一条长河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其中的水滴，只有汇聚在一起，才能形成磅礴的力量。原来中华文明不是过去的事，是你今天吃的米饭、常见的水稻、穿的裤子，游牧民族的发明，讲得到你老祖宗的智慧做的传承。比如教孩子背诗，他活在你我的生活里，需要我们给他加薪水。我是书海时光，一个把大历史讲成身边事的读书人。中华文明不是博物馆里的老东西，是你我今天的生活本身。咱们一起当这条河的新水滴，好不好？咱们下期见，拜。